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系 Selson， 今日就想介绍一首系陈穗嘅新歌。咁啊，呢首歌咧个歌名咧就叫做《一个人的时候好好爱自己》，咁系一首新歌嚟嘅。咁佢呢只歌咧就出自呢套呢只碟咧叫做陈穗穗音啊，就系用佢个名嚟做嘅 CD 嘅名，即系。将佢个名拆开两个字啦，咁样陈穗就叫陈醉水音嘅 CD。咁呢就系佢入边嘅第二首歌。咁啊，一个人的时候好好爱自己。咁我就睇佢内容，大约就系话嗱，咁得你一个人嘅时候啦，你另一半同你分手，咁你就好似歌名话斋，要好好地爱自己啊。咁啊，天气变冷啦，唔好忘记。要添衣啊，咁啊就用同之前另一半嘅生活嘅点点滴滴去令佢俾佢余生去回忆，咁一个咁嘅画面咯，落雨嘅画面嘅时候，系咯，咁唔阻大家听呢首歌啦，咁啊大家听听。你像昨天的那场骤雨，来的汹涌，走的那么急，我还来不及全力抓紧你，片刻剩下浪迹无息整理。你为何来了又要留下难以抹去的记忆，放不下想你，我为难自己，托付朋友打听你的消息。一个人的时候要好好爱自己，天气变冷别忘记添衣，好啊！唔知大家听完呢首歌有咩感觉呢？咁啊，欢迎大家俾个赞我同埋留言我。咁啊，下次我就会再分享佢呢隻 CD 入面嘅其他嘅歌。亦都可以分享下我嘅频道俾其他朋友。多谢大家，多谢大家，下次再见。